小小握杆，一个能卖7元钱。销售紧俏，收获商今年定明年的果实。果实虽好，树却带刺儿。有多少叶就有多少刺儿。刺儿扎叶子划果子，如何能够制住握杆的刺儿？科技院马上为您讲述。欢迎来到由正大独家冠名的科技院，共同感受农业科技的魅力。咱现在看到的呀，是一个柑橘的新品种，名字叫做握柑。它的最大特点就是水分足，要是拿针扎一下，这小针眼里都能流出水来。打开来更能感觉到它水分的充足。的舒适力达到60%。柑橘的水分和果实纤维是成反比的，果实水分越多，吃起来口感就越细腻。水分充足才能够达到入口即化的效果。少了水分，纤维就多了，吃着总会感觉到嘴里有渣子。握柑水分足，口感好，销售十分紧俏。一天可以卖的10000把斤的是不成问题。这个卖的这几年的话，其实说实在的，市场认可度还不是很高，但是这个果回头率很高，只要买的人都回头来要。按照正常的批发价，现在是一个果大概也就是7块钱左右。一般的柑橘4-5元钱能买一斤。握柑一个就要7元钱。曾永学是种握柑的好手，他的果园是订单销售，开园后摘的果子基本上都是半年前被人预定的，偶尔有些没下订单的收获商路过果园，只要尝到了曾永学种的握柑，基本上当时就会下单预定第二年的果。可以说曾永学种的握柑根本不愁卖。甜了，甜了，可以，可以了，哦，没有虫了。小小握柑，一个能卖7元钱，销售紧俏，收获商今年定明年的果实。果实虽好，树却带刺儿，有多少叶就有多少刺儿，刺儿扎叶子划果子，如何能够制住握柑的刺儿？科技院继续为您讲述。这天，曾永学的果园开园了。每到开园的时候，农户们就会集结起来摘握柑。在果园开园前，曾永学通常都会喊上几句话，造造气氛，叮嘱大家要选好果子。我们的握柑已经成熟了吧？今天有各张过来收购我们的握柑，我们按我们的规格选果给各张，要选好果。好。好，拿进来啊。在曾永学的果园里，农户们采果子的方式很奇怪，这棵树上采两下，那棵树上采两下。
一棵树上的果子还没有采完，就去采下一棵树。今天采摘这一片，而明天呢，可能就换了地方采。这么个采法确实是很奇怪啊。别人家的果园在开园两三天之内，这果子就收完了。曾永学的果园是开园后陆陆续续要摘上整整一个月的果子，为啥他们这么不着急呢？全都是因为曾永学动员气氛时曾经说过一句话：我们要按我们的规格进行捡果，捡好果。农户们就是在找好果子，摘好果是急不得，要仔细挑。农户们都有一双慧眼，可以通过细微的颜色差别判断出哪个是能摘的好果子。摘正果就相当的成熟度已经足够了。这样我们可以对比一下，像这个跟这个它的颜色不一样，它的着色方面颜色是不一样。完全熟透的果子才是曾永学说的好果子。曾永学的种植原理，果子没熟透就不能摘下来卖。判断果实熟没熟透，先要看颜色。熟透的果实和没熟透的果实颜色上有细微的差别，东红玛瑙色的果子才是可以摘的果子。曾永学所说的东红色其实是一种玛瑙的颜色，它比较类似于橘红色。没熟透的沃柑是橘黄色的。这两种颜色体现在果实上看着差异不太大，但就是这细微的差异却影响着沃柑的口感。熟透的沃柑和没熟透的沃柑糖度差异是很大的。如果它的糖度达到14度以上的话，那果味是相当的好了。那我们就拆一个两个是零四的了，它的糖度，它的糖度是显示了15.1。这个糖度就有差异了，这个才有12度。糖度相差1度，口感都是天差地别，所以曾永学要求不冬红不摘果。一定要达到它的最佳的成熟时间，我们才开始进行上市。如果还没有达到成熟期，人家就认为你沃柑也不怎么样。同一棵树上开花结果的时间差不多，为什么有的果子是冬红色，有的果子却还是橘黄色呢？曾永学的果园管理十分精细，果实成熟日期是精确到按日照时间计算的。同一株果树，顶端太阳照射时间长，果实最早成熟。底部太阳照射时间短，且有大量枝条叶片遮挡光照，所以晚熟。先熟的先采，所以顶部果最先采，然后是中间果，最后采着底部果。农户们采收果实要严格按照成熟度分批采收。很多果园在开园后都是大面积采收的，但是曾永学追求极致，为了果子好吃，他要确保采收的每一个果子都是完全成熟的，所以他要根据这点细微的差别采摘果子。在同一个果园也要按地势的不同而分批采收。曾永学的种植园有一个坡度，地势高一些的坡度在25度左右，低一点的在15度左右。广西地区降雨量大，降雨频繁，坡地种植可以有效防止果园积水，有利于生产。但是坡上和坡下的日照时间却存在着巨大的差异。
高点的话呢，对于果的着色肯定要好一点，啊，低一点的话呢，着色没有那么好，因为它光照条件不够嘛，光照的时间没有那么少。像这个季节的话，起码相差它半个钟头左右，每一天相差半个钟头。坡上的果子每天能够多晒30分钟的太阳，所以果子最先熟；坡下的果子每天日照时间短，所以要多晒几天太阳才能够熟。地势按上中下划分，每个区域的成熟时间相差在1周左右。所以开园后，农户们都先采坡上的果子，精细规划采收时间，做到不冬红不采收，握柑的品质才能够有保障。但是握柑的水分那么大，等它完全成熟再采收，会不会放不住呢？这个果皮就是它稍微厚一点，然后就是底线的还有一个优点就是耐暑运，它这个果的一个特性，皮跟棉绳它比较厚，它在运输当中它没有那么容易崩塌，那么容易的起压，所以我们运到远一点的地方的话，可以运到那里还保持到原来的那个果的这个风味。握柑是红橘与其他柑橘的杂交种，它有橘子肉质细腻的特点，又像橙子那样果皮紧实棉层厚。握柑的果皮剥开后，能看到一部分棉层均匀分布在果皮与果肉之间，这个棉层起到了缓冲外力的作用。运输过程中的磕碰几乎伤不到它，而紧实的果皮可以起到减缓水分流失的作用。握柑摘下来放到背光凉爽的地方，2个月都不会坏。曾永学之所以敢等到握柑完全成熟再采收，就是因为他看准了握柑的品种特性。握柑果实口感好，又耐储运，这两年在广西地区很多人都开始种握柑，而且原有的柑橘树种了太多年，品种已经开始退化，握柑这个新品种的出现正好可以用来更新换代。但是农户们种握柑的第一年发现握柑有自残的倾向。反复种植的话，那个技术不到位的话，你根本是分文无收的。握柑是天生的刺儿头，爱长刺儿，每个叶芽间都有一根刺儿。起初啊，很多农户在握柑还是小苗的时候，给它施了大量的氮肥。想着让握柑叶子和枝条长得壮实一些，可能这刺儿的危害就小了。结果氮肥施下去，坏事儿了，叶子是长得更大更厚了，但是这叶子长，刺儿也跟着长，叶子越大，这刺儿就越长。大量施氮肥后，连刚种到地里的握柑苗，这刺儿都长到2厘米了。一吹风，握柑的枝条就会互相打架，带刺儿的枝条不停地抖动，很容易划伤周围的小嫩叶。叶片一旦被刺到以后，容易脱落，这叶子一旦掉光了，就没办法进行光合作用了，小树就活不成了。所以一定要控制好施肥的量，不能够盲目大量施加肥料，
这样才能够让小树不长大刺儿。但是啊，小树长大以后，它还是有刺儿的，这刺儿仍旧不让人省心。大叶的话，你们还没有中分呢，看到那个刺的粗度还有长度。如果我们把那个叶子一掰开，你们就看得很清楚。我们一掰开那叶子，就是显露那个刺很锋利、很粗、很大、很长。小树长成后，它的刺已经基本木质化了，很锋利，可以轻易地划破叶子，划伤果实。这个刺那么长，这是我们的一个手指，差不多两个手指节那么长度，就很容易的刺进去了。整个果，你扎破了一点皮，它也会烂掉。叶片一旦染上这个溃疡病的时候，那个叶片都是麻的、花的。这个溃疡病的话，它不单单是感染到这个叶片，它长果的时候，它还感染到这个果的上果皮上面。一旦出现伤口，植株就很容易感染溃疡病。植株染病后会出现落叶、枯枝、落果的情况。它的刺很长很大，如果通过风它摆动，这么它一摆动，它就会影响到周边的那其他枝条还有果，其他的枝条还有果会遭殃。果子被划伤，即便没有染病，品相不好也卖不出价钱。种了沃柑之后，农户们因为这个刺儿没少受折腾。刺也很大，很长，一时对于广大的柑橘种植户都是很烦恼。沃柑还会长霸王枝，最厉害的刺儿都在霸王枝上。霸王枝没有辜负霸王这俩字儿。一棵树上只要长了霸王枝，周围其他枝条都要遭殃。霸王枝属于徒长枝，拼命地吸收树体营养，争夺其他枝条的养分。光长个不爱开花，也不爱结果。一米高的沃柑树能够长出一米多长的霸王枝。刮风下雨天，果园里沙沙的声音，就是霸王枝来回摆动着抽打其他枝条的声音。换这个雷丝刺。农户是听着就揪心。沃柑的刺儿虽然烦人，但是果子确实好。眼看着树都长成了，就等着收果子了，谁也舍不得把树给砍了吧。农户们就想了个笨办法，拿着小剪子天天去给地里的沃柑剪刺儿。这可是个大工程，沃柑每个叶芽间都有一根刺，有多少片叶子就差不多有多少根刺儿。普通枝条上十几个刺儿剪着还好说，霸王枝上有近百个刺儿，农户们还得仔细挑着剪，不能伤着叶子。这一天下来就累得腰酸背痛，眼睛疼。种了沃柑以后，这农户们啥也干不了了，天天呢就光在地里剪刺儿了。那个一个人要剪完一棵树的话，大概要一个礼拜左右才能剪完一棵树。但是曾永学有一个办法，一剪子就能治得了沃柑的刺。
像这种原因呢，我会有办法试的。我就通过消遣，捡到方法也是很重要，这个技术含量也是很高。农户一剪子能剪掉一根刺儿，专家却是几剪子就能控制住刺的危害。同样是剪，为什么一剪下去区别会这么大呢？要治沃柑的刺儿啊，下剪子的时机很重要，要剪老熟的新梢。都就是那个叶变绿的时候，就算基本上老熟了。随着新枝条的逐渐长成，新梢叶片的颜色会由浅转深。新梢褪去嫩绿色时，老熟程度在80%左右，是修剪的最佳时段。因为这时新梢的营养已经消耗掉一部分了，修剪后就不容易出现霸王枝了。新梢老熟了要剪，可在哪个部位下剪子比较合适呢？最佳的修剪位置就是老熟新梢的1/2处。基本上就是这样，这个颜色，老熟到80%了，现在就是从这个地方剪掉，然后就长出新芽出来，就这个地方，剪掉了之后，它就从这里长出2-3根枝条出来。曾永学提出的修剪办法。原理是弱化新梢的长势，把原本供应一根新梢生长的营养分散到2-3根新梢上。营养分散了，霸王枝就长不出来了。而且修剪后，植株为了生存，就会让可进行光合作用的叶子优先生长。本来新梢剩下的营养就不多，又要卯着劲儿先长叶子，这刺儿自然而然的就被弱化了。我们就从这个地方就开剪，一般它的长芽的位置都是在这个叶芽间，叶芽间它就是长芽的部位，如果它长出2个芽和3个芽，它就会避免那个霸王枝和独长枝。新芽老熟到80%，一剪刀剪下新梢的1/2，比平时千刀万剪都好用。每个新品种都需要相应的配套技术来做支撑，只有充分了解新品种的特性，做到具体问题具体分析，才能够省时省力，事半功倍。希望这沃柑的刺儿不会再让农户们烦心了。好了，如果你想获得今天节目的相关信息，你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联系方式获取。感谢您关注由正大独家冠名的科技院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是什么原因这些香蕉不熟就被纷纷砍掉？这个是对虎尾病危害的吗？这都危害了种不了香蕉吗？它的胶原却为何完好无损？我这个香蕉啊，你看200多亩，没有一颗黄的。科技院下期讲述。